我怎么着？今天聊一聊这个一个有趣的话题啊，说一说这个美国的教育啊，美国的公立教育啊，私立学校咱就不说了啊，私立学校要比公立学校好很多啊。公立学校不是没有好的啊，分学区啊，学区啊，你像这个印度人和华人比较多的学区呢，这些学校啊都非常的棒啊，非常的棒。但是呢，其他的啊，够呛啊，够呛。这是一个这个，这是关于一个数学的啊，咱们不说其他方面啊，公立学校它美国的这个教育，注重的方向不太一样啊，不太一样，也不能以偏概全啊。我觉得，对学生的这些创造力的一些其他的东西啊，我觉得还是有可取之处的啊，还是可取之处的。因为呢，它在这个像尤其是高中这方面啊，让他这个自由发展啊，这个。小孩成长自由发展，这段时间是非常重要的啊，不要把它扼杀掉啊，这也是一样非常重要的啊阶段。我觉得从这个点来看啊，它的教育还是有可取之处的啊。那不管是公立还是私立啊，我认为私立更强啊，公立也可以啊，但是差的学校就不行啊。我说的是一中上等的一些公立学校啊，公立学校。这个呢就是简单的数学题啊，我认为这个。基本上啊，这个在中国的所有小学生啊，能马上给出答案。我说的马上啊，咱也别太苛刻。我说5秒啊，中之内啊，应该会马上就给你一个答案出来啊。就中国人会心算嘛，印度人也有心算，用手指头啊。你找个印度朋友，你问怎么心算，他会告诉你。我上回学过一个啊，用手指头，这个大拇指代表一个数，然后其他手指算得也特别快啊，非常神奇的一个数学一种数学方法啊，算术方法。这个题就是我那次啊买这打枪嘛，买子弹啊，这个九毫米啊，这个一小盒100发啊，一共是这个500发子弹啊，五百发是一大盒，然后呢是这个是一单盒是100发，20块钱啊，20块钱500发子弹啊，我就问，哎，这个。20块钱500发子弹，一发子弹啊，多少钱？这个难住了啊，不能给我答案啊，不能给我答案，不能给我答案。哎呀，所以说呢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啊，你找身边的，你不信的话啊，我告诉你，应该有，保守的估计啊，50%的啊高中生啊，50%的美国的公立学校的高中生啊，在5秒钟之内啊，不会给出你。答案啊，不信你去试啊，不信你去试。你说啊，我买子弹啊，我买子弹，500发子弹，20块钱500发，多少钱一发子弹？你看他在5秒钟之内啊，有多少高中生啊可以给出你正确答案？